民进党可能在这一局会毁于一旦。陈其重告我，他只敢告民事的回复名誉罪，他没有告我刑事，他没有告我诽谤。新竹这一区所谓的这种理念整合的人，然后代表民众党，这个是一个好事情。需要姓柯吗？啊，不一定。民众党对新竹市立委的选情表示柯柯。总召，那请问你是希望柯文哲选到底，还是跟国民党合作？我觉得现在这个阶段，确实柯文哲必须选到底。接下来刑事议都已经排满满了。郭台铭董事长他有三不了哈，不懂媒体，不懂人性，不懂感动人心。新闻外向，内幕追击，欢迎收看《乡民大学问》，我是主持人，号称台湾的 LBJ 刘宝杰，不得了了。郭台铭在东门市场受访的时候突然飙骂，结果遭到蓝绿的媒体啊攻击，长达8分钟哎。但是当晚啊立刻啊就改口说，我这个人比较不适合政治语言，不适合做作。他再度呢向现场的媒体喊话，说你们要问问自己的良心，你们是不是说真话，有把真相说出来吗？我天哪，他真的是在选总统吗？我发现他跟吴子嘉董事长越来越像哎，是不是国民党跟民进党放狗咬他，让他非常不爽啊？就郭台铭受访的时候，又突然脱口说出：“我们国民党不能再输了。”似乎还认为自己还是国民党的阵营呢。不过下一秒，他一时发现不对，立刻改口说：“国民党跟我无关。”这到底怎么回事啊？啊！郭台铭期许自己成为团结的最大公约数，但现在看起来他变成蓝白不跟他合作的最大公约数了。那柯文哲跟朱立伦越看越对眼了，先立委后总统。台湾的选举最后会变成怎么样呢？我们继续看下去。好，马上介绍我们今天特别来宾。第一位刚刚从北检才过来了，他是立委参选人，被高嘉瑜称为竹科工程师的徐巧芯。Hello， 大家好，我是巧芯。好，第二位是捧红的台资人，台资人已经在外国已经参入了第一幕僚了啊，一起出访，跟总统已经出访了。那现在呢，只剩他自己在国内了。不过他前一阵子也去欧洲出访了啊，是我们的这个学姐黄静莹。Hello， 大家好，我是学姐黄静莹。好，第三位是我们最帅的政治评论员黄伟汉。是，谢谢宝杰哥。好，太好了。那我们今天班长依旧是白白，白白已经篡位了。白白，那个 Now News 的 AI 主播倪真啊，透过这个大数据分析的新闻有哪些呢？好。本周 Now's News AI 主播倪真透过大数据分析的新闻，大家讨论度最高的新闻有：第一则，郭台铭副手直找女性，柯文哲侯友宜到底要如何整合？第二条是进口蛋事件的争议，农业部陈吉仲提告，徐巧芯反击。最后一条是侯友宜抛出来的证件，65岁健保免费，柯文哲虽然说北市早就做了。好，再来介绍我们今天的大学生，是东吴的妹妹 Chris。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唯一我们的博士班的博士生，台大博士生左丹奴。大家好，我是左丹奴。你有 hand ten 的吗？左丹奴，哇，太厉害了。那还有我们的中科大的187小杨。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小杨要注意了，他虽然身材很高，但是他的攻击力非常强。今天我们特别来宾呢，都要注意他的这个攻击力。他这个可以说用他的角度啊啊担任这个大学生的这个提问啊。好，那我们刚刚 Now News 的声量最高的第二条就是徐巧芯被告，他刚刚从北检过来，我们要问一下，我也告他，你也告他，对啊，什么他告我，他告我，我也告他。是你刚刚还秀一个，说我昨天说了一句话，从疫苗快筛试剂到鸡蛋，只要资本额超过50万，就可以拿到这些标案。那早知道我就加入民进党了。对啊，昨天宝杰哥说，早知道就加入民进党了，这么好赚。是，那到底怎么回事？你到北检怎么样？我们去是告发，就是说这个陈吉仲他有图利的问题哦。那为什么呢？因为昨天呢，陈吉仲他这个记者会不开还好，一开发现疑点更多了。哦，疑点更多。照理来讲，你开记者会是要解释清楚的。可是我们发现陈吉仲部长他嘴巴上说的，跟他后面打的那个合约，两者内容不一致。真的假的？还有合约不一样的？是，这样也可以签约？对啊，我们一般来讲的话，不是都要按合约走吗？公司跟公司做生意都要按合约走，政府部门更是要按合约走。合约上面写到超市的这个鸡蛋叫做代收转付，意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只要拿到巴西的报价单，是就可以跟中央市场会这边请款，然后就把钱过去了。我中间超市不需要代垫任何的经费，合约这样写。
可是呢，陈吉仲部长说，超市的公司好辛苦，好辛苦啊，带电了好多好多钱，所以到底要按合约还是按陈吉仲？是。然后呢，再来就是那个合约上面写3月1号开始签约，可是这个公司3月2号才复业啊。这是时空旅人吗？你3月10号才第一次参加说明会，3月16号提出报价，结果他们签约签3月1号，有这种合约的吗？对，所以小青这些就点出重点了。我们常在讲说，没关系要找关系，找到了关系他就没关系了。所以说一定要从边缘人变成有关系的人，才能够拿到标案，是这个意思吗？是的，就是让大家感觉到说，你到底这个超市的50万资本额里面，秦女士她才占1000块钱，0.2%，那其他99%到底是谁啊？是常进人。未来我们在法庭里面，讲到常进人，你要不要说明一下刚刚禁止到底照谁？禁止人哦，刚才我们在北检告发的时候，就有一个小姐，激进党的人去闹场，你认为是转移焦点吗？他一开始说巧心巧心，我就说哈，他就说。你为什么要造谣？我说、造谣。他说，这跟你刚刚所说的不一样。他说你为什么要造谣？我说我没有造谣啊。他就拿出一个镜子说，那我有这个镜子要照照你，你要不要照照镜子？我说好啊，我长得还蛮漂亮的，可以照一下镜子。然后我就过去跟他拿镜子，他就不给我了。他不给你了。他本来说要送我的。他要照你照妖镜，结果你是靠妖，你问他靠妖。他本来要送我的，然后我就跟他拿的时候，他就说不要碰我，不要碰我。我说你不是要送我镜子吗？啊、我先跟你拿镜子，怎么又不给我了呢？那激进党比这王世坚还小气、王世坚至少送柯文哲，任何东西都能送。很小气。我本来想说，我等一下拿那个镜子来我们这边录影的时候，就现场补妆，等变一面镜子变两面镜子多划算。结果他就不给我了，现在不给你了。对，然后他就讲说呢，因为这个所检出、巴西超市所检出的这个蛋里面的这个药残抗生素不会致癌啊，没有问题啊啊，那你们多吃一点啊。我就要问现场的大学生，2002年开始被禁止使用的这个相关的抗生素的药残，既然它会不能检出，就代表说它是伤身体有健康风险嘛？如果激进党跟民进党认为多吃有益身体健康，欢迎你们在立法院，欢迎你们列为你们政见，主张开放。好，我笑你不敢。是，小心这个讲出这个照妖镜已经拿来了。对，真的，我们到底这个，我跟你讲，这个镜子就一直放在这边。是，然后呢，我今天一整天呢，我先一整集呢，就可以顺便照一下，看我的仪容怎么样哈。是，看一下仪容端庄，仪容端庄，麦克风线有没有收好？我就靠这面镜子了，好吗？好，那就这个小心先让他休息一下，他刚从北检风尘仆仆回来，而且他所说提出来的证据到底是不是这么回事呢？因为我们所有媒体大众啊，不了解真相，完全说交由司法，交由司法，就司法判了三年出来没事，反正政党已经轮替了啊，就这样啊。所以说就是说所有的政治的议题啊，到最后都不了了之，就这么简单。好，那我们要还是要问你，你现在边造谣，我还是要问你。那最近呢，这个郭台铭啊，说这个声量很高，然后想找侯友宜、柯文哲喝咖啡，他自己喝奶茶。你应该是国民党少数啊，这个最近距离观察他的人。他一直诉求自己是团结最大公益师，但现在做法反而是骑虎难下，非选不可了。他应该是最先公布副手的候选人，但是名单看起来不是迷女人就是女明星，郭侯柯的整合到底有没有希望？其实我们也不知道有没有希望，你也不晓得，我也不晓得啊。他们三个的事情我们怎么晓得？但是我们都很希望最后能够整合。好，不管怎么整合，只要就是说这个下架民进党这个最大公约数能够做得到，我觉得都是好事一桩。是，可是呢，到底是要喝咖啡、喝奶茶还是喝果汁呢？他们三个他们开心就好。是，要喝啤酒也 OK， 喝红酒也可以，还是要选 whisky 或是高粱都 OK。只要能够团结一起。对对对，只要能够团结一致哦，我觉得都很好。否则的话，你看从先前的前瞻的预算，然后到接下来的绿能，然后到现在的超市的鸡蛋，已经有这么多了，你讲说弊案也好，讲说民进党执政的问题也好，那我们在这边在野阵营还乱成一团的话，那没有人能够这个拉下赖清德的话，那大家打这些东西还不是只是接下来4年继续发生而已呢？是，小心说到重点了。问题是这个话题我们上个礼拜也讨论过，但是根据伟汉的分析啊，你们根本就是啊，就算你们现在三个整合在一起也打不赢赖清德，待会要问他这一题啊、好不好？那我们来问一下学姐，学姐，是这柯文哲又夺回这个议题王的头衔了，那勇夺总统候选人的声量冠军的宝座，那有媒体就报道郭台铭参选了，加速蓝白的合作，甚至双方已经朝9月先谈立委，
十月份再谈总统，两个阶段合作模式进行。那陈志涵驳斥子虚乌有，强调没有蓝白合的时程表。那且柯文哲呢会坚定代表民众党参选总统到底。那如果单就民调数字来讲的话，伟汉刚刚的铁口直断啊，对不对？上个礼拜铁口直断，赖清德稳当选。那你们有没有内参的民调？你们有看好自己的选情吗？整合真的不是选项吗？当然一定有内参的民调啦，因为其实 不管是从过去开始，我们大概固定其实都有在做一些民调。那当然内参的民调，我相信跟外界大家看到的民调或许有一些不太一样。但是我觉得不管是整合，或者是刚刚巧心说的要喝咖啡、喝果汁还是喝奶茶，也跟伟汉哥说的一样，不是永远都是一加一就可以大于二。也就是说，不是说每这个伟汉哥加黄靖莹就会等于谁。或者是伟汉哥加黄靖就等于郭哥等等的都不太可能，原因就是因为大家的理念到底有没有一样，我觉得这才是重点啊。也就是说，过去柯文哲常常在这个八年的台北市政府里面执政，常常讲到什么公开透明啊、政治诚信啊等等的，我觉得这些是民众党支持者最在意的一个条件，而不是说今天譬如说柯文哲站在黄靖莹的旁边，大家就会直接把票投给黄靖莹，我觉得这个是困难的。从过去我们在好几次的补选啊里面就可以看到，其实柯文哲的光环很难转移，那转移的原因就是要这个候选人是符合大家期待的，所以政策的部分应该由大家来去讨论、来去阐述。那现在出现一个状况哦，所有很多这个政论节目里面，大家都在讨论说啊，郭柯到底有没有可能整合，还是柯侯，还是这个侯郭到底怎么谈的？我觉得这个是转移了一系列的焦点啊，像这个蛋的事情，或者是过去大家看到民进党执政里面有很多的包袱、有很多的漏洞，但没有办法去得到声量的关注，反而大家在政论节目里面看到讨论都是在野势力的整合，执政党当然笑呵呵啊，赖清德每天都笑呵呵跟你说哦、没有啦，没有很开心，没有躺着选。我觉得在野势力如果真的，大家应该要发挥一些战力，大家应该要努力的去监督执政党，甚至提出自己的一些政策跟理念，才有办法谈接下来的整合。是，问题是这个国民党里面已经有人在说了，如果蓝白合的话呢，那就让这个最会财政纪律的这个民众党的柯文哲去当这个派一个人去当这个经济部长，或者是当这个财政部长去做这个财政纪律。我觉得现在谈位置都是一种分赃，对不对？所谓的政治又不能谈，还要谈合作，现在怎么办？所以我觉得不能只单谈位置，应该先讨论一下大家的执政理念是不是认同的。那我觉得为什么我会一直强调理念这件事情，也是原因在过去民众党在选举的时候，可能曾经有很多的团队们一起加入了我们，但是大家理念不合的状况之下，选举过后就一哄而散了。甚至现在在很多政论节目里面都会看到什么前柯市府的幕僚、前柯市府的核心团队的成员出来爆料，讲的他好像跟我们很熟一样。可是问题是理念就不合啊，所以因为一次选举利益结束之后就一哄而散了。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民众党接下来不想要再看到的，所以才会一直不断去强调说理念这件事情应该要相同。是，理念是要相同，问题是大家都说民众党是一人政党，柯文哲说了算，你们旁边的幕僚根本都不晓得下一步你们要到底柯文哲要到底做什么。所以我们现在要非常非常努力，现在这个台北市有四个议员，再加上新北市的这个陈世轩，所以大家应该要非常努力看到，其实这些小鸡们大家也在各自不同的县市里面去质询嘛。像陈世轩前阵子也质询了说他这个调了侯友宜的这个请假的记录，但是呢里面有些什么跟个人隐私有关啊，没有办法告诉议员，没有办法向市民朋友来做报告。我觉得这跟公开透明，我们所遵守的公开透明这件事情就有一点点相违背，所以理念到底有没有办法结合才是一个很大的重点。好，这个学姐既然讲到理念能不能相结合，讲到理念我很想问伟汉，伟汉说台湾的选民缺少的就是一个认同，而且他上个礼拜还丢出哦，如果非绿大联盟啊要整合的话呢，除非有做出让人感动的事情。这个我要问一下伟汉，伟汉访问蒋万安，他还说希望整合一组候选人出来。废话，我也希望整合一组候选人出来，才有机会跟执政党抗衡。他认为国民党要重返执政啊，一定要团结一致，只有整合才有机会政党轮替。他是不是说出蓝营支持者的忧虑？而且看起来目前在野整合是出现了裂痕呢？有人可以修补这个争议吗？郭台铭真的会登记参选吗？还是真如他所说的，参选只是为了整合？郭台铭董事长他有三不了哈，不懂媒体，不懂人性，那
不懂感动人心，不懂感动人心。你刚刚讲他在东门市场前面有没有？我这不是在批评郭董，因为最近很多人都郭粉都冲到我脸书讲说，不要再批评郭台铭了。你是就事论事，我没有批评郭台铭，我讲的东西就像我去年讲陈时中，不要穿皮鞋骑脚踏车，你都没被听啊。不要在早上七点去那边路边拜票，跟大圣公插西凉，不要再吵啦，好不好？我讲陈时中的那些事情。后来都中了嘛，是，而且我跟陈时中讲什么，我不认识陈时中，我是自己写文章嘛，上节目搞的，他学阿扁，不要学阿智，学阿扁就会赢，学阿智都不会赢，结果呢，啊，我是阿中模式，阿中模式你就输啦，上台一趴对吧？是，所以呢，其实重点就是选举最大的秘密是票多的人赢嘛，嗯，那现在看起来，郭台铭、柯文哲跟侯友宜加起来有机会比赖清德的票更多，是，但是真的加在一起的时候。一定会跑掉一堆人，我就这样讲好了。嗯，好，我很快的讲完，因为今天时间也没那么多哈。刘家昌老师导演他也接受我访问，他说就算郭台铭跟侯友宜两个人搭成一组，我也不投。为什么？他不认同。嗯，所以当郭台铭在的时候，跟侯友宜在的时候，他们两个合成一组，各自会跑掉一些。你不要以为是七龙珠啊，两个人合体在一起就超强，就可以打败那个了哈。不然他厉害哈，所以一加一小于二，请记得今天的这个数字密码，一加一小于二，小于二了。两个加起来是不是就刚刚讲的这个华盘加黄靖莹呢，也不会变成超级赛亚人，对不对？我们就是双黄而已哈，学长跟学妹。好，第二个，郭台铭他当时在现场，我这简单讲哦，他很抱怨说媒体怎么都没有这个去讲他去敬烛桌敬酒，你等等，你不知道你晚上的时候各电视台各媒体都已经剩一组吗？白天还有五组八组，哎、欸，郭董，到了晚上大家下班了，只剩一组小叶啊，他还在公司做新闻啊，他是 SNG 跟四 G 包去那边拍的，阿力博卡扎贡，你都给你直接去敬酒，敬酒以后画面传过来，2400的新闻就 update 了，这个是细节，我就不多讲哈、哦，所以他不懂媒体，第一个他不懂人性，他再怎么骂也不能骂他周边那几个记者，为什么？因为你要天天相处，他们是跑锅路线的记者。第二个。那些记者是全中华民国最希望郭台铭当选的记者，就那十五个，就他得罪他们没有别人了，因为他们跑郭台铭，是郭台铭当选了，他们就是跑总统府，他们在报社里面，在电台新闻，走路有风了啊！然后采访他新闻记者，我就是政治线最强的记者，你是丢嘞？你还以为他们每天回去怎么跟老板交代？没有没有，电视台只有两个原则，第一个就是没有收视率的不做，第二个老板的朋友不骂，就这样子而已，是没有说什么什么每天都要来。中天里面也有挺民进党的，跑民进党路线的记者。自由时报也有挺国民党的，跑国民党的，因为他希望我跑这条线，以后，所以以前宋楚瑜连战跟阿扁跑三个路线的记者，大家都连战宋楚瑜，一堆资深的政界跑去跑宋楚瑜啊，是，因为宋楚瑜会赢的、啊，就后来宋楚瑜没赢，哭晕在厕所，对不对？就在中山南路那边坐在那边哭啊，我那时候是跑阿扁的，结果就上了，我才刚刚年轻记者二十几岁，我就跑去跑总统府了，好，所以重点在这里哈，所以郭台铭董事长他不懂这件事情，不过他买 BNT 有感动人，他最近的这些谈话没有感动人，所以。他就比较没有办法。那你的意思是说，叫郭台铭继续买疫苗？本来一次啊，你要想当时来，明知不可为而为之。是郭台铭怎么感动人？我不是叫你退哈，我说当时如果说他五月十七号讲说侯友宜既然国民党当选，江启臣跟卢秀燕只差不到一趴、啊，江启臣有出来在那边吵吗？没有啊，就卢秀燕赢了嘛。是，如果他当时讲说，虽然我。民调我觉得我并没有输给这个 侯友宜，可是我愿意支持他的时候，两个合成一组，又或者是他不选，可是他可以帮助的话，那就感动人了嘛。蓝营的选民的，民进党选民就是要赖清德，你就不用去想他们不会被你感动了。那柯文哲刚刚静已经讲了，柯文哲现在的状况就是柯文哲支持者是唯一支持柯文哲，柯文哲是蓝绿之外的第三条路，柯文哲是小草也有钻出石缝的权利，柯文哲是北高一日骑脚踏车。半暝三点半跟你骑一起起笑吼，结果你每年都骑以后感动人。哦，那这种时候，如果你突然一个转身变成某某人的副手，郭台铭的副手，侯友宜的副手，我告诉你，一定会有很多人，不然静怡学长讲的对不对？一定会有人讲说啊，既然柯文哲不选正的，我们也就回家对不对？看 Netflix 打传说对决，他们也就不投啦、啊。哦，所以各自会流失很多人。那侯友宜的问题在这里，侯友宜以前是因为看不出蓝绿。面对苏贞昌，面对林佳龙的时候呢，民进党支持者看到他也投了，而且他是选县市长，不是选总统。现在被逼着每天要讲九二共识，要讲一中各表，越来越像国民党的样子。结果中间选民跑掉了，潜力的选民跑掉了，你不要怀疑，侯友宜绝对有绿色选民的选票，不然他不可能赢林佳龙46万票。因为其实侯友宜选46万之前，蔡英文总统才在新北市赢了多少票？130几万开出来啊。所以新北市的选民是两边都可以浮动的，但现在侯友宜被逼着。往中华民国的这个路线比较没有台湾路线，那当然这两个可以合在一起了，比较深蓝的那一块他往那边靠，可是深蓝的依旧不投给他，所以三个人现在目前就有各自的问题。好，那因为郭台铭不当副的，侯友宜不当副的，柯文哲支持者不希望柯文哲当副的，
那你说三个人怎么合？而且理念上还是有差距。所以即使啦，我今天就把话讲清楚嘛，即使最后不管郭台铭、侯科搭成一组，我不认为就一定能赢过赖清德，因为赖清德已经非常稳定的，他走的就是这个路线。何况如果好、哦，最后他真的搭到了台湾，大家普遍还是可能过半，那希望跟美国关系好。如果是萧美琴当他副手的话，萧美琴当副手，赖萧配跟这个柯文哲跟侯友宜侯柯配搭在一起，我觉得还是赖萧配赢。所以你既然何雷不一定赢的时候，民众党就要去想啦、啊，我到底是要坚持走下去以后成为一个清廉的本土政党，还是要变成是一个小蓝被国民党包安的形状？这个是柯文哲跟民众党要去做决定的事情。合在一起不一定赢，好，你看感动人心才会赢。是伟汉还是强调，现在合在一起都不见得能够赢了哈，所以我才会断章取义，我被人家剪接那一段嘛，所以我也想加入民进党，对不对？就是这样，好，不用不管前因后果，就把那一段剪出去就有声量了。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大学生很多在这边 根据我们刚刚所有现场的来宾他的发言，有些人要有提问了 ，Chris 还是你啊？大家都举手了，好，那就从 Chris 好了。好啊，我想请问巧心议员的是说，就是近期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即将在9月14日的时候就是去访美嘛？那我想请问一下，您认为说他这一次访美的主要目的是什么？比如说国民党内部有没有希望他能达成什么目标，或是他访美回来之后有没有可能影响到郭柯侯整合的可能性？我觉得访美哦，它就有点像是我们都会开玩笑讲说呢，每一次哦选总统的时候，这个候选人都要去美国面试哈、哦。那这个是开玩笑的说法，但实际上真正的原因是因为呢，中华民国其实我们的所谓的外交关系，坦白讲，最主要就是美国跟中国大陆那两边，那他们现在的这个竞争跟角力的关系，我们当然是要去向美方表明说，那我们在未来两岸关系的态度上面，对美关系的态度上面，国民党的做法是什么？那国民党呢是一个团队，所以我们是有智库的，是有组织的，那过去也有曾经的执政经验的，那就必须要把这些执政经验跟我们的这种好的传统，那叫做什么呢？叫做以前马英九执政的时候，他叫做零意外政策，哈，零意外政策，这个带去美国，让他们清楚跟明白我们对美的所谓亲美友中的这个主张到底会如何的去实践，还包括一些比如说对九二共识的论述跟看法等等的哦。所以我想呢，这个去美国一趟，那见到什么样的层级，然后呢谈了什么样的议题，美国人之后的反应，我相信都会反映在后续的一些民调上面。那刚你问到会不会加速整合，那如果说民调提升，那第二名的人就有比较多整合第三名的人的空间的话，那当然大家都去美国走一趟，回来之后如果民调要有显著提升的话，对他们自己后续参与到整合的行动里面也是会有帮助的。好，这个巧心议员这样回答，你满意吗？啊，满意。你们还没有不用给你照一下镜子哦。对，他们很漂亮，大家都很漂亮。谢谢。好，那这个现场有都可以提供大家整理一下仪容嘛？没问题，不仅要有颜值，还要有脑袋，还要有智慧，还要有内容，这才是这个现代气质美女啊、哦。那这个，左丹奴，你第一次来。你要不要代表 Hinton 问一下话？我比较想代表宝格丽。你现场唯一的博士班，问出来问题应该也很犀利啊！你有什么问题要问现场来宾？好，既然刚问巧心议员，我就接着问巧心议员。哎呦，好，既然都是不愿意承认自己主科工程师嘛，是。所以呢，我觉得巧心议员都说得很好，都有道理，发现问题要去找问题都是对的、哦。所以他提出说他没有要求农业部要主科检验这件事情嘛，对吧、嗯？好，那我就问了，那你到底要求农业部在氮这件事情上？怎么解决核心问题、哎、而不是只有提说哦要公开合约这种政治类的东西、哎、你都没有注意看我的节目哦，这镜子应该换照了、啊、我是你的头号粉丝，你都没有注意看我的节目，我已经讲了现在目前的巴西蛋到底政府还有没有库存，好，不知道，农业部没有回答。如果今天还有库存的话，能不能再一次的做一定比例的抽查，你同不同意？没有这个一定比例，你要看专家学者他们的评估。Okay, 因为我不是专家学者，我今天讲了一个比例，又会有人跳出来叫我照镜子，说这个比例不对啊！好，所以这当然是按照专家的学者的比例去做批次的再次的抽验嘛。为什么要抽验？我要告诉你哦，因为
五月的时候，今年五月的时候，巴西就有禽流感了。五月的时候，巴西的禽流感是野鸟的，所以你继续跟巴西采购没有关系。但在6月28号的时候，是在巴西的农场里面验出了家禽有禽流感，正式成为巴西正式成为禽流感的疫区。那这个时候呢，我去看了包含路透社的新闻、日本农林水产省的新闻，他们呢在6月28号公告的那天，立刻暂停跟巴西采购任何的禽类产品。我们的农业部做了什么？什么都没有做，我们就一直等，一直等，一直等。然后呢，一直等到8月15号验出药剂残留以后，才说不敢再跟巴西下单了。所以这就是我们质疑的食安的问题嘛。如果6月28号公告了是禽流感的疫区，那为什么农业部没有立即停止跟巴西采购？那6月28号之后采购进来的蛋，虽然你是逐批的抽验，好，但是因为逐批抽验，你一定还是会有，比如说万一没有抽到的，万一流入市面这样子的风险存在。所以我们现在能做的不是要每颗查，而是我们现在的库存里面是不是可以重新抽样，这是为了弥补当时6月28号禽流感事件农业部的不作为，后续所必须再做让人民安心的一个举措。好，所以你的逻辑，第一个你说的事情就是，如果以后再发生的时候，只要有任何一个地区我们有进口它的蛋，在其他国家也有这个问题，禽流感爆发停产，我们台湾也要跟着，觉得跟着不要进口它，这是第一件事情，对不对？你希望以后都要照这个问题来走？哦，一般没有，就都应该这么做，都要这么做，对对对，因为这本来规定就是这样，本来就不能买的哦。就是只是说这次农业部硬凹说，因为那个农场在28天之前的蛋就已经生产了，所以怎么样又怎么样。但实际上被认定为禽流感疫区的蛋，我们是不进口的。嗯，所以只要进口的，我们只要再有进口的时候，我们就要做逐批的抽样，对吧？逐批抽样是，如果我们这个国家不是长期跟我们采购鸡蛋的国家，例如巴西或者是像是土耳其，本来就是逐批检验的，这个也是本来就是如此的。OK， 好。好，这回答这个很详细的吧？六、月拖到8月15才反映这个。宝杰哥，我补充一下，补充一下，我看到左丹奴，对，我们博士生第一次遇到，博士生哦，对，我简单一分钟跟大家补充说明一下，因为刚刚乔欣讲的是要帮我们的消费者把关，嗯，因为买了8800多万颗嘛，嗯，那75批当中有一批退了，那退了以后呢，它当然就是销毁，就没有，因为里面有那个叫做氟甲黄。伟汉哥不知道有没有销毁，他是退运或销毁，就没有进到台湾。那目前他没有告诉我们是退运还是销毁。对，但退运或销毁，但是总不会进到市场，那是75批当中的一批。那巧心意思说，那其他74批呢？因为是抽验，所以说不定抽的这一柜没问题，那其他有怎么办？我想大家应该懂意思啦。那第二个就是，为什么出现禽流感的时间五月多出现，我们6月多才公告？那我也要告诉大家，我们政府怎么解释哈？那当然有人觉得说，哎，这样 OK， 我能接受。但有人讲说，不行，我还要更严格。我们在价格上看起来比日本贵。林北好友跑去爬那个一个农业的粉砖，那个林玉红哈，他说日本买的大概是3.5块到4块，台湾买的是4.94到5.9，所以我们比较贵嘛，价格比较贵，严格度比较低。因为日本出现禽流感就完全不买。那我们呢是采取 WOAH 就是世界动物卫生组织所采议的，就是即使巴西有禽流感，我们买那个牧场，比如说我们是跑到那个对不对学姐牧场去买，学姐牧场28天之前完全没有的话 ，safe 我们可以照买。我们台湾规定是这样，所以他还继续买。那小庆讲的是说，哎，那其他的柜每一次来都是抽验的，我们是不是有可能有漏网之鱼？所以两边都有不同的说法啦，这也要跟大家报告一下了。那至于刚刚那个小心讲的那个合约跟那个代垫呢，其实是因为农业部的记者会里面自己有个流程图哦，我们现在可以 Q 那个流程图吗？如果可以的话，把它 Q 出来；如果不行，那我再来讲那个流程图哦。这个事情还要很清楚跟大家说明，它的流程图告诉大家，我们是让超司先付钱，鸡蛋到了台湾才给他钱。可是合约却是讲说，他根本不用先付钱哦。流程图现在出来了，观众朋友看一下，好，很简单，好，是流程图，30秒讲完。这张是陈吉仲部长跟大家说流程图，大家注意看1、2、3、4，一就是超司给这个巴西的鸡蛋的牧场钱，给了钱以后，鸡蛋往台湾走，到了台湾之后交给畜产会放在他要的仓储地方，他自己没有仓储嘛，哦，他说9家都一样，最后确定无误以后，再由畜产会把钱把钱给超司，对不对？这是流程哦，这不是我们做图哦，农业部的。但是头一场记者会当中，另外一张图完全冲突。另外一张图就是合约，合约告诉你说呢，根据合约，他只要超司报价巴西的蛋价，下面右下角黄色的部分，他就可以根据报价跟畜产会请款，
而区长会给他的钱，他就可以拿去跟巴西的蛋商说，哎、欸，我的钱来了。所以并不是小明去帮妈妈去接口买酱油，可是钱不是小明的，是妈妈给小明的。买回来以后，酱油也是给妈妈，小明只是中间，所以超市中间是这个角色，他不需要准备钱，因为区长会给他钱，有没有？所以合约是这样。那我昨天在跟宝杰哥谈这个话题的时候，他说真的假的？怎么可能？所以我就筹备五十万的资本了、啊，所以我就对了，我要加入民进党，生气嘛？但我就对了嘛，我就知道最后的解释会是什么，因为刚刚超市已经出来解释了，他说虽然合约我们可以跟区长会拿钱以后再去买鸡蛋，但其实从头到尾都是我自己出的，我并没有跟区长会先拿钱。他现在解释是这样，所以我们今天乡民大学问。还是要让大家清清楚楚的知道，我们是大学的层级，我们有问题就一定会问，一定要问。而且他是台大博士，开玩笑，他就是针对这个。好，那你这个解释，你这样听起来算合理了。手机掉了，手机掉了，还好不是蛋掉，蛋掉了就破了。蛋掉了就破了。好，那这个我们待会会慢慢问了哈。那小杨这个也是攻击手，小杨你有什么问题要问吗？既然刚刚左丹如提到了跟高嘉瑜一样的言论，说我们乔欣姐是竹科工程师，我觉得要攻击别人没有问题，不过要多看点资料。就是说，就是讲什么就跟高嘉瑜一样，我觉得高嘉瑜现在已经是他自己已经乱掉，因为他现在民调落后太多，就是只是想来蹭流量而已。乔欣这几个都是针对你来的，小杨你到底想讲什么？没有，我是在讲说不要跟，我是说左丹如不要跟高嘉瑜一样，就是为了讲而讲。你跟他一样的，对不对？高嘉瑜现在是民调落后太多，已经在乱讲话。小杨是曹晶姐的超级大粉哦，大粉是不是？哦，没有了，没有错、哦，是是是。我要呼应伟汉哥刚刚讲的说，我相信郭台铭出来一定就是要整合，没错。但是是不是真正的整合，还是说他是想要代表在野出来选？因为我就觉得说他一定就是想要他。最后是由他代表了整个在野出来选，不然他早可以在五月初国民党党内初选结束的时候就全力支持侯友宜，信守承诺。但他没有啊，他没有必要再另外宣布独立参选啊，对不对？他要整合的话，跟独立参选有什么关系？所以你认为他是什么方？我觉得他是想要就是老大当老大，大哥先做四年。我想问，其实我是想问静怡姐啊，九月五号的时候，你首先先支持了徐巧芯，然后呢又附议了伟汉的说法，然后你现在要问静怡姐，太厉害了。九月五号的时候，北检认证陈明文多次帮保和会的枪手办增建，狱中增建，想请问一下静怡姐怎么看待这件事情，跟你觉得柯主席对于政党与黑金沾上边的立场？确实最近有很多媒体的画风一转，从蛋转到这里来。没有，我插一句话好不好？小杨今天明显让我看到了周星驰《007大战金刚》里面的古灵精怪的枪，一下子往前，一下子往后，哎，到底要打谁？不知道。突然看不到敌人，来静一静。我知道最近有很多的媒体上有报道，就是包含说民众党在。整体壮大整个党部的时候，开始在市党部里面出现了一些问题。那包含我本人也有在这个新闻上面被说是大姐头啊等等的。对，但是我觉得啦，当然在党整个整体在壮大的过程之中，一定会有。譬如说组织突然壮大的时候，大家在这个人员的审核上，或者是可能加入组织的一些条件上面，大家可能还没有那么完备。那就我自己看来啦，这几次的一些事情哦，反而有点像是党内的人或者是党外的某些这个网红，然后他 po 了一张照片之后，反头回来逼着这个党部要去处理。那我觉得这样子的状况反而有点不好，但我也不觉得我们应该要好像把自己约束得非常紧，什么样子的人都不可以加入我们的政党，什么样的人都完全我们都要拒于千里之外，我觉得这样不太好。所以我自己认为这个处理方式应该是我们从现在开始做起。所以我记得台南还是这个云林这边都已经有做说先做停职，然后去做调查。我觉得这件事情应该是我们主动去做，而不是外面的人贴了一张照片之后，然后我们再去做。我觉得这样子的主被动的关系不太好。那你这个还是 Q， 你还要继续问？我觉得政党跟有这些什么有黑历史，所谓黑历史的人有沾上边是很难避免的，毕竟不可能完全去避免掉。但是
柯主席之前就讲说要拒绝跟黑金沾衣，我觉得这种话是不是讲出来就变成说一定会变成说一套做一套？我觉得他所谓的避免跟黑金在一起是有利益上面的一些，或者是有利上面的一些纠葛。譬如说，很多的东西可能大家看到这个蛋的问题也跟利有关系嘛。那我觉得跟这个不管是白道或者是大家所谓有前科的这些人，我觉得所有人都是台湾的国民，所以你必须去听每一个人的心声跟想法。那我觉得还是不要跟钱或者是利这些扯上关系。那至于说什么样子的人要加入政党，大家要来做帮忙，我觉得我们都是抱持一种非常感谢的心情，因为台湾民众党现在作为第三政党，不管在立法院或在地方上的议会，其实有的事情确实像我们自己在做的时候也很难去推动一些什么样子的改变，那当然必须要靠着非常非常多人的帮忙，可是帮忙是意见上的交流还是金钱上的交换，我觉得这个要分得很清楚。好，他这样回答，你要加入民众党吗？还是不加入？我把那个路党批评在野党，把路党连结传给你。这个太好了。那我们这个白白也不是在这边省油的灯，他只是播报那个什么新闻，他也有问题要问。来，白白问一下。我想问伟汉哥，就延伸关于整合的问题，就是。因为郭台铭背信参选嘛，所以有传言说蓝白阵营的整合变得更有可能。虽然您说一加一可能小于二，然后学姐也说就是看理念合不合嘛。那想问伟汉哥，在现阶段就这个时间点来说，你觉得蓝白阵营到底可以做什么？在未来如果真的要整合的时候，可以不会那么吃力呢？就这个时间点而言。好，可见的今天来问的都是很关心台湾未来。是，到底怎么办？白白是台大政治系，台大是不是？台大就政治系，对不对？问政治题多人都好啊，多厉害！白白，你要问我一定回答你。但我很多网友看我们节目都在问白白的 IG 是多少啊？你自己，那你先讲，你先讲题目嘛。你自己留言，自己留言哈。白白自己公告的 ，Chris 也要讲，看我们节目了 ，Chris 也要讲。好，那白白你问的问题非常好哈。我就跟你说，好，我也没有在这节目上说过，很多我的认识的国民党里面的长辈跟我讲说，伟汉啊，你不知道啊，郭台铭跟我说，他出来就是要让蓝白合，蓝白看起来合不起来，我一出来他们就得合了。但是我就说，什么话讲了你听听就好，不要尽信。我比较倾向于这个我们这个小杨，对不对？的看法就是，郭台铭是希望侯友宜知难而退，那柯文哲放弃抵抗。好，来跟我合，那我就当四年。但问题是有各自的困难，比如说柯文哲跟郭台铭合是可以有四年后换柯文哲选的这个可能性 possibility 比较高。但是如果你要柯文哲跟侯友宜两个人合作以后当四年，几乎不可能。连宋佩在你们那时候都可能还小，还没有出生哈。连宋佩2004年合的时候是连战先当四年，因为他是正嘛。那宋楚瑜再怎么样当选也是当副总统，那我当个副总统干嘛呢？副总统不是这个冷气机静悄悄吗？不是，如果连宋配搭档选得上的话，我负责任跟大家讲，2004年的3月20号选完，不用到5月，宋楚瑜就回国民党当国民党的副主席了。所以就会是国民党的主席是连战，副主席是宋楚瑜，总统是连战，副总统是宋楚瑜。2008四年以后，连战说：“哎，我不当党主席了啊，我不选总统了。”宋楚瑜就当党主席，就去选总统，这叫连宋配嘛。那你今天柯文哲跟侯友宜搭完以后，难道四年以后黄靖莹要跟着一起去加入国民党吗？所以状况完全不一样的。你今天怎么可能说我承诺侯友宜只当四年，柯文哲你先当我副手？那四年以后呢？侯友宜讲说：“呵，老我白算了、啊，侯友宜不选，朱立伦还跑出来选呢、欸。”你国民党还是有其他候选人，所以他这个基本上两个人要合的难度非常高。那你就靠着郭台铭出来刺一下以后，好像是一个什么蝴蝶效应，造成他们之间心。哎呦，其实我说实在的，我在我们校园大学问就讲过了，最怕稻草的是骆驼，因为我已经很痛了。骆驼一看到稻草压上来，哇，我把布我死掉了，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但如果已经死掉的死骆驼，他就不怕稻草啦。那现在的状况就是状况并不好嘛。柯文哲跟侯友宜两个人加起来，在部分的民调当中加起来都好小于赖清德的情况之下的时候，一加一小于二，两个人加起来小于赖清德，可加起来又会少个5%，那肯定就是输。两个人加起来都输了，我还担心有个人出来在那边闹干嘛呢？对不对？女朋友都跟你说分手了，你还在乎那个臭导呼没有送上来吗？我就在旁边哭了、啊，老板结账了、啊，200块再给他了，其实你只点了180，不在乎那20块了、啊。我女朋友跟我说我要分手、欸，所以当那个大事情很重要的时候，你就会忘记小事了。当今天如果是柯文哲已经33%了，眼看就要赢了，对不对？结果突然郭台铭一出来以后，民调马上掉10%，哎呦要挟我，那我必须要跟他谈一谈，因为他会坏我的事。
但是如果说基本上现在不是这个状态的话，那怎么办呢？我上礼拜也在我们节目当讲过嘛，三个候选人都有他的特色，但他要把他最强的那一块凸显。郭台铭其实他是素人，可是他以前买 BNT 的时候感动很多人，可他现在有什么事情感动人？每天都在讲钱啊。去金门他有讲一句其实是不错的，我当总统两岸不会打仗，但如果要打仗的话我一定打到最后一秒钟。有人讨论吗？没有，因为大家都在讲他拿2000万美金出来嘛。你不能让你的行程通通都是钱啊，找个发言人一个月到底是多少钱，都在讲钱，对不对？就是穷的只剩下钱。那侯友宜他就是失去了中间选民的支持嘛，他的土味嘛，不要再讲什么国语了啦，我金韩满恭维唔够我心实在，你就学那个像这样子讲就好啦。那柯文哲就是坚持，柯文哲如果现在放弃坚持，他的失去感动能力就没有了。所以你刚刚问我的郭台铭出来会不会这个造成他们两个更合，现在应该是讨论说就算合也不会赢的时候还合干嘛。还有一点这个经营在这边，如果真的是赖清德当选，因为几率看起来并不低嘛，那跟侯友宜搭档的柯文哲及民众党在明年的520之后他是个怎样的存在？他是小蓝吗？但如果他没有跟他搭，奋战到最后一刻，那明年520以后的民众党将是在立法院当中被民众期许的清廉本土政党。所以为什么国民党也要赶快去转化，让台湾中间的选民能认同，就是这样。因为民众党其实他的目标应该是取代国民党变成最大的在野党，可国民党当然也不可以这么做，国民党要有改革去争取民心嘛。那赖清德我跟大家讲过了，其实在县市长选举的时候，这些黑金枪毒啊，这空污啊，环保啊什么的都会影响到县市长，所以两次2018、2022国民党都选很多嘛，14席、15席啊。可是遇到总统选举的时候，这些议题相对并不重要，大家先看的是国族认同。所以国族认同跟台湾民众的那个中华民国台湾的议题，其实我就不是很赞同国民党去打那个什么国旗意向什么，因为他其实已经这几年当中最多的一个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三原色了。再加上说中华民国的那个它的旗子有两边，我等一下可能有机会再秀给大家看，国旗子那天就会看到了。我每一年都去那边转播，以前当记者的时候，它右边写中华民国国庆，左边写台湾 National Day， 所以就是中华民国跟台湾合在一起。那这样子我刚刚讲要骗，对不对？这样子其实骗到最多票，也得到最多认同，这为什么他现在有35%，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好，这个伟汉的回答，我相信啊，所有的大学生啊，应该也都满意，要再 Q 有再板子又拉起来吧。但是我想问一下你们大学生啊，你们所有问的问题都好像是有关于想要政党轮替、啊，你们是这个倾向吗？当然要政党轮替啊！为什么？不然民进党一直做，就永远什么事情都不能揭发。像今天说巧心说陈吉中告他，我是不知道到底告了没，一定要告，告到底，到时候法院就会要求他举证，举证之后什么一目了然，我们就不用在那边吵了，对不对？对，我就会把那些人都传出来啊，比如什么背后的股东啊，然后到底有什么合约资料、到货时间、汇款单，我就全部都会说，那请你都拿出来。所以他现在重点就是说，像陈时中当时就是说这个疫苗这个要封存30年，引起所有。有民众不满嘛？是不是这样？所有都要公开透明，财政纪律是这个意思。还有论文，还有总统，还有总统论文。哦，好。那 Chris， 你刚刚好像要追问了。对，我刚刚是想就那个小杨同学问学姐的问题，就是因为您刚刚有提到，因为您刚刚有提到说，就是不管就是什么样的人都可以加入民众党嘛。那我觉得这样的方法是可以加强就是陆战组织，但如果在空战上，或者是对你们政党的形象会不会比较不好？那这样是不是就是如果跟黑道扯上关系的话，是不是就是也有点违背贵党就是有关新政治白色力量的这个想法在？嗯，确实，因为在走组织战的时候，民众党过去从来没有这种经营过组织。那当然跟国民党或民进党比起来，其实民众党在组织这一块确实是非常非常弱的。那包含我自己在选举的时候，其实组织我们也没有办法说手指头就算得出来这个社区会开几票，或者是手指头就算得出来这条巷子里面有多少是我的。这可能跟过去大家在看台湾选举的上面，可能会看到一个新形态不一样的选举模式，就是民众党可能靠的是网络，然后自媒体等等的东西去做宣传。那当然在政论节目或者是某些特定的媒体不断地去攻击，然后要把你跟这个民众党跟黑金跟黑道贴上一个标签的时候，我觉得这确实是有伤害的。那包含在最近的一些民调上面，大家应该也可以看到说，其实不管是郭台铭参选，或者是最近这些新闻，甚至到过去这个从716的游行开始就在打说柯文哲丑女啊，没有女性粉丝啊这些，其实他从不断的这个每天晚上4个小时的政论节目，隔天再继续，中午也继续，你说他会不会有影响？我觉得真的是很大的影响。那这个要怎么样靠着自己去摆脱掉这个包袱，或者是
摆脱掉这个标签，我觉得是民众党现在该做的事情。那也包含刚刚附和一下伟汉哥所说的，我觉得民众党今年的选战，从今年开始，其实不管在政论节目上都会被问到说，民众党接下来是什么样的存在？我觉得这应该是不管是党主席也好，或者是我们党内的所有党公职都应该好好想想的。也就是说，民众党接下来要走出的是第三条路，还是要成为别人附和别人的一个小小的党？我觉得这是应该我们自己去思考，然后甚至是我们是不是能跟国民两大党做出一个很大的不同的区分点，这才是重点啊。那可是在这条道路上确实是比较艰辛一点，因为民众党在成立到现在也不过3年多4年左右的时间，我觉得能做到现在这个成绩，确实有很大的一部分是靠着这些基层的党员的帮忙，甚至我们有很多的志工来帮忙。可是在这个过程中坎坎坷坷确实都还是有的，但是我觉得 这件事情还是要想办法处理啦。然后这个黑道的事情，我觉得也有一部分想要掩盖一些声量，就是跟这个蛋有关系啊，然后想要做一些不同的区分，不然你看某些特定的媒体跟报纸，其实对于蛋的描述真的非常非常少。那我可以问一下总召吗？是，我是总召。台北市议会民众党党团总召是黄靖莹，是 Okurishimasu， 是总召。那请问你是希望柯文哲选到底，还是跟国民党合作？我觉得现在这个阶段，确实柯文哲必须选到底。尤其在很多的民调显示说，民众党对于柯的这个支持度，民众党支持者，然后对于柯文哲选总统的支持度已经非常高了。那再加上我其实这阵子去跑了一些这个不同的选择之友会嘛，我们有就很多后援会的成立。其实我在现场对于大家的那个情绪跟那个反馈是非常非常希望柯主席可以带着民众党，然后接下来的不分区的名单，然后一路走到底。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我看来，有很多媒体问我说啊，柯文哲到底会选到底？其实很简单一件事情，就是把我们接下来行事历打开来看这个。接下来行事历都已经排满满了，所以选到底这个绝对是没有问题的。好，这个都已经在这边斩钉截铁的，一定选到底啊、哦！但是他不选也不行啊、哦！但是他刚刚讲了，所有支持者都非常的热情的拥抱，这就让我想起当年的韩国瑜，韩粉是一路支持，哎，就到最后还是输了300多万票，265万票，对。所以说这个由深圳的选票要选出来才能够执政。那不能执政，谈什么都是白谈了啊！就是现在我们要谈的就是这个。那还是回到巧心这边了啊，就是说蛋的问题，蛋这个事情，刚刚我们大学生也问了很多了啊，然后我们也回答很多了。那这件事情到最后会影响赖清德的选情吗？那陈吉仲高分贝开记者会，似乎跟大人哥施政风格不一样。赖清德的选情哦，那我认为会影响到，但不见得在这一份两份的民调里面它会被凸显出来，因为在野势力这边呢还是就是比较混沌不明的这个情况。但是呢，我认为对民进党的负面情绪以及对民进党的反对会提高，所以它是渐进式的，先提高了对民进党的执政的不满，那后续会不会再转换成对于赖清德的不信任，它可能会需要一个过渡期。那我们要讲说陈吉仲这次哦，我们就想民进党可能在这一局会毁于一旦，就是毁于一旦蛋的这个事情，为什么呢？淡淡的哀伤，因为陈吉仲要提告的那一天哦，是他的负面声量来到史上最高，有一万，这个是 QuickSeek 去做的，有10687则。声量就是都是负的，好，都是负的。然后他当时就今年初缺蛋的时候是5100，好，所以等于是今年缺蛋的时候，大家不是讨论那个蛋的事情，都已经把政府骂翻了吗？那现在是等于他的2倍，是好，所以现在当陈吉仲自己正事不做，东西没有弄好，然后没有搞好出来说我要告人，他却觉得说你们现在这个政府在干嘛？只会告人不会处理事情，而且我要特别讲一下这个 mega， 陈吉仲。告我，他只敢告民事的回复名誉罪，他没有告我刑事，他没有告我诽谤，他也没有告我加重诽谤，都没有。因为只要一旦告了刑事，他就要坐等法院认证，他就要坐等法院认证。哦欸、那昨天怎么新闻讲说什么明星事都告？结果没有，他是告邱毅加重诽谤、然后告我是民事的一个名誉回复、就这样而已，没有刑事哦，没有
刑事，他不敢告我刑事，他怎么敢告我刑事？他告我刑事，我就要在家坐等法院认证了啦。我是讲的都是有理有据的东西，所以当政府开始不断告人，但自己问题很多的时候，那个累积的民怨会更高。所以先从反对民进党的声音越大，再转换到赖清德的选情上面，他还是会有一个过渡的。好。这个小乔欣啊，这个也是自己啊，也身为他跟这现在吴子嘉差不多了，都常跑北检啊，跑北检的人都比较红啊，但是他是有证有据的啊。好，那学姐我要问你啊，就还是问到这个啊，新竹的选情啊，高虹安大动作说要撤换这个副市长，那柯美兰就柯文哲的妹妹，到底要选立委还是要去接副市长？那柯家的这个违建也被拿出来炒作，今天是新竹市副市长最后一天上班呢，但是感谢的名单也少了高雄市长，哎，不，新竹市长高虹安，引发大家热烈讨论。我这样口误会不会他就去选高雄市长？好，那新竹可是民众党的本命区呢，那你也分析一下新竹的策略，有更多的消息可以分享吗？确实那个新竹的一些动荡，这个我不太知道细节啦，所以我不知道怎么评论。不过我觉得新竹这一区确实在过去我们在很多的内参民调里面，或是在很多的这种这个民间的民调里面，大家应该可以看到新竹跟台北两块其实算是柯文哲的本命区，我自己认为。那当然台北是过去他有8年的执政嘛，那当然大家一定会关注说台北这一块他大概会拿多少选票，在每一区里面他会得到多少不同年龄层的支持，那当然也跟他过去的政策或是他过去施政的包袱有一点关系。那新竹这一块又更特别了，过去我们在跑这个2019年的不分区选战的时候，永远到了新竹这个庙前面庙口前面的时候，哇，永远都是最热烈的，对于柯文哲的这个支持度确实是非常非常高。那尤其在这一次的这个地方选战里面，哎，我们又诞生了一位这个高虹安，是唯一的民众党的这个执政县市嘛。那透过选举，其实大家应该可以看到新竹对于民众党是有非常非常高的期待的。然后我们甚至也有在地的这个议员，大家也可以去做一些配合。那当然这里面有一些新闻事件的这个铺陈啊，包含什么论文啊、棒球场啊等等的。但我觉得新竹这一块哦，确实是需要好好的来安排一下这个好的区域立委候选人，或者是一个漂亮的不分区立委的名单，对于这一次民众党在选这个总统大选的时候，确实是有一些帮助。但是因为今年的区域立委采取的是一个叫做精兵策略，在2019年的时候，其实民众党是用这个采取有点像报名海选制，有人要来选，那我们就可以让你到你想要的选区，那大家来做一个良性的竞争。但是因为今年整体党在壮大的情况下，又是这个全台湾的这个选区，所以其实在区域立委上是采取精兵策略，那资源分配上面也会稍微做一点调整。那我觉得新竹这一区势必一定得要有一个可以跟大家刚刚所谓的这种理念整合的人，然后代表民众党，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好事情。需要姓柯吗？不一定，就已经坎坎坷坷了，姓柯，对不对？他刚刚已经讲了，一定要姓柯，限制太。就是民众党对新竹市立委的选情表示柯柯，对不对？柯柯侃侃，柯文哲、柯美兰，柯柯，但是侃侃而谈，是不是有可能？但是我个人觉得，像我自己要加入民进党了嘛，对不对？我已经被梗图都已经出去了，你是早知道加入了，早知道就加入了嘛啊！那我也建议啊，这个民众党应该怎么做呢？其实啊，你们应该出来号召，既然年轻人名气可用，你们应该出来。就柯文哲主张说，给我4年，我要打破蓝绿的高层啊高墙。然后呢，我这4年要做什么？第一年要做什么？第二年要做什么？第三年做什么？第4年做什么？希望年轻人踊跃出来投票，应该号召这个啊，而不应该去谈什么整合，整合不整合？就像伟汉说的，你谈到最后整合，你自己民众党自己主要的那个利益的数，那个主要的目标去追求的目标已经丧失了，那你谈整合的话，就会沦为。大家说你们在分赃啊，就这么简单，所以说应该登高一呼，像这些年轻人都是可用之兵啊。那最后白白帮我们最后帮我们节目宣传一下。乡民大学问现在有自己的 YT 频道了，然后请记得周五晚上7点锁定乡民大学问，然后也有字幕版上线啊。希望所有的朋友呢继续支持我们乡民大学问，我们每集来的特别来宾都是真枪实弹对着这个大学生干，大学生也针对特别来宾直接发问，没有在怕的，真的假的？我们总是要问的，一定要问出真理来啊，让台湾能够继续走下去。
这就是我们节目的宗旨。谢谢大家的收看，谢谢，谢谢我们这个所有来宾啊，这个小新，还有这个静莹，还有我们伟汉，还有我们四位大学生啊，拜拜 ，Chris 啊，佐丹奴博士，还有小杨，小杨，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拜拜，谢谢。